那让我们开始战斗。喜欢我视频小伙伴呢，可以点击右上方的订阅来订阅一下爱君的优酷空间。当然，屏幕左侧二维码也可以通往爱君的优酷自频道，订阅之后就可以收到爱君最新的视频更新动态了。同时也是感谢我们第七舰队德古啊所提供的精彩战局啊，它是用野生果子狸这个号打的啊。当然这一把的话，即使他发挥的真的是非常非常好，这个米洛陶按理说改版以后他已经是算打得非常非常不错的一场比赛了，但是非常可惜的是因为队友送的比较快，最后仍然是时间耗尽啊，没有能够拿下这一场比赛的胜利啊，也是非常的可惜啊。但是鉴于他在这一场比赛中的优秀表现，A君还是决定将这一期视频给做出来了啊。好，那么 A君的投稿箱已经写在屏幕左下方了，想投稿小伙伴呢，只要将你的录像文件以及四张战绩图一并打包发送给 A君就可以了啊。想要一起交流作战经验的小伙伴，可以加入 A君的战舰交流群，群号就在投稿箱上方。另外，每晚8点 ，A君会在大王 TV 开启直播，欢迎小伙伴们前来支持哦。好了，那么让我们聊回场内来看一下本场比赛的双方配置这边的话我们是门大拿加大猴，对面两艘门大拿这一艘大猴的话在没有航母的局里面其实 A 君个人觉得大猴要是比门大拿稍微占点便宜毕竟这货基本上不会被出核心战略舰方面我们可以看到这出了这个小豆东这个长门跟着北卡组队，然后直接被拽进了吃地方。我在想这个长门怎么打过一会儿我们就可以轻轻松松的去欺负他了是一只巡洋方面的话，我们这边的话双方都是差不多我们这边是德梅因米诺陶加藏王，对面是德梅因莫斯科加藏王也就是说如果说一对一打的话，我们莫斯科轮到的是打对面的米诺陶，轮到的是打对面莫斯科一个是最轻的轻巡，一个是最重的重巡我的天这个可以有另外的话，对面要比我们占一艘巴尔蒂姆的横翼，但是我们要比对面多一艘弗莱彻这样的战略图的话，其实弗莱彻的优势要大于巴尔蒂姆但是对面要比我们多了一个雷达这个就有点烦了。好，那么开局我们是选择单枪匹马直接挺进低点可以看到我们是带了这个烟雾达对了，这个版本的话一巡的也是进行了非常大的变革这一条线并没有放出来，而是将这个操作船改了一下，然后再继续丢给玩家测试可以看到我们的 HE 弹已经是消失不见了我们的一巡就只有一个 AP 弹所以说点火流放火的打火机什么的已经跟我们英雄彻底无缘了另外就是我注意一下我们这个烟雾大家注意一下启用时间3秒钟我的天，这你知道这让我想起了什么吗这让已经想起了当年大家还不知道还记不记得当年有一个愚人节的模式愚人节模式它是那个烟雾只能放1秒钟那个就是一个长得非常卡通的船这边的话看到了对面的长门这个长门是白板白板的船体脆的一逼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AP 弹砸上去的伤害这个应该是可以砸穿的果然直接吊射四发的一轮3000多这个伤害还是比较可以的这波雷有没有机会中我看一下看看这一波雷雷好像有机会但是我们切不到鱼雷视角上了鱼雷的射程到了这个英雄我没记错的话应该是10公里的雷10公里的雷好，我们现在是隐身炮继续洗这个长门这个长门非常无奈看不到我们可以自从英雄这么改版了以后这个加射程我觉得是比较重要的，因为你要 AP 弹远距离洗人了，你不可能近距离去肉搏，因为你的烟雾被砍成了3秒钟3秒钟是个什么概念，也就是说你在12节以下的时候拉烟还都有可能遮不住自己，毕竟你只能拉出一个圆因为大家知道这个烟雾机制在某个版本改动了以后它是开启以后隔2秒钟给你生成一团那么我们的烟雾只有3秒钟说是3秒钟其实就是2秒钟，因为它只有一团烟出，只能出来这么一团烟好，这边我们这洗的贼嗨这个纯靠 AP 弹砸了2万5的伤害可以。
播可以看到，我们的在洗过了好几次以后啊，可以看到我们的 AP 弹砸到长门身上是有这个击穿标志的，但是呢，伤害却已经没了，这是因为长门的上层建筑血量已经是被我们拍光了，而我们英雄的152炮不足以贯底贯穿长门的顶甲啊，所以说这个伤害的话会相应的下降很多啊。好，那个洗长门的话，这个反伤还是能灌出几发的，就可以看到现在528的这个数据比较多了，伤害显著下降啊。不过我们这吊射直接砸了长门45000，我的天，这个爽歪歪啊！长门总共就49000的血，被我们砸了47000了啊，47000。再来几轮啊，估计是长门是直接交在这几边了。北卡一轮直接带走啊，可以。啊，可以看到我们的这英雄就停他停在这边，我就恶心你战略啊，因为你前面没去除啊，我就恶心你战略，啊。来，我们看一下，换个目标砸北卡的话，因为北卡的，北卡的甲板它是一个38毫米的厚度啊，所以说我们的152贯穿这个贯穿就有点困难了。看一下啊，上层建筑血量因为还有，所以说现在砸北卡还是能够出比较高的伤害的。不砸的可以，北卡啊是谁？哦，我们的北卡是直接顶上去了，可以看到我们的英雄啊，这个恶心战略不错啊，这个恶心战略这个伤害打的可以。但是要注意的是，对面的伊阿华和巴尔提摩已经从这个 C 点摸下来了，这个我们英雄差不多该走了上来直接我们先送掉两个 DD， 然后虽然说我们干死对面长门，但是对面长门基本上对我们的船没有任何威胁性啊。好，我们看一下继续往前走这估计是还不太熟悉这个英雄烟雾的，不太习惯英雄烟雾的改版，后面几波烟拉的稍微有点失误大家也请见谅一下。好，现在这个北卡肯定是没有空来管地点这边的事了，我们先来料理这里的压华再趁机再洗两轮可以看到我们现在光靠 AP 弹砸176发已经砸了85000的伤害了，我的天这个对基德的战雷电其实是威胁比较大的我记得这个版本好像连英雄的 AP 弹穿身也已经增加了难道是可以穿这个战雷剑的顶甲了吗？我记得上个版本的英雄是没有办法穿这个38毫米的顶甲的。好，现在的话压滑速度点再来，然后再拉个烟开个水厅，这个压滑是可以被点亮的继续往前走一点我们水厅是几公里来着这边没有办法显示这个好，这边的话集中烟雾烟雾开早了点大家看到了吗？这就是一团半口屁就放了半口屁这烟雾就直接没了这个压滑这个要出人命了，还好压滑的炮管是没有看着我们的还好这边直接侧甲开袭然后再一波雷跟上压滑的炮管开始转我们现在看一下能不能倒回烟雾里这个烟雾拉早了拉早了要出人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一波雷有没有机会这个雷线有机会一阳华还有9000多血撞一颗就得死然后 AP 弹继续洗可以看到对正侧甲的 AP 弹洗上去还是非常通的漂亮只剩一颗雷带走了敌方残血一阳华那么后面还有一艘巴尔蒂摩我们再切到他的第一人视角现在的话已经是110000伤了244发命中巴尔蒂摩的侧甲摆的还是比较正的转过去了但是其实摆的正不正没有关系因为我们只能用 AP 弹刚才 A 军下意识的就想说我们用 HE 来个疯狂的洗礼吧但是想了想英雄 HE 已经被砍掉了好吧我们继续用自己的 AP
啊，但是哎，我们现在的 AP 啊，这个版本应该是经过加强了，不然的话 AP 的穿身不应该这么高啊。可以看到砸上去的话，基本上没有跳弹啊，这个穿身还是可以的。好，那么这边的话，我们看到这里有一艘一艘德梅因，还有一艘莫斯科。刚才这边亮过点了啊，这边还有一艘本森。那么我们现在选择去站这个地点啊，就是单枪匹马的要去独斗对面的两艘啊，两艘十级重巡了啊，再加还有当然还有可能有一艘驱逐啊，对面的本森有可能要摸过来啊。但是现在的话，开场十分钟，我们的队友已经死伤超过一半，并且的话，驱逐舰已经是阵亡了两艘，只有一艘弗莱彻还在不顾支撑。好，现在点亮了敌方的莫斯科啊，莫斯科的话血量非常充足啊，这边毫不犹豫直接选择开炮，因为这边的话转向已经是转不掉了啊，转现在这样的距离转向的话，很有可能就被莫斯科直接一轮 AP 抽核心啊。好，我们现在看一下啊，鱼雷先测一下莫斯科的速度，直接正面顶过去，后面还跟了一艘德梅因。啊，那么这边的话只能抽莫斯科的炮啊，不过莫斯科的炮一万多血岂是那么容易坏掉的？哎呦，啊，现在只能近距离贴脸放雷了。这个莫斯科如果说机智的话，他应该选择转啊，这样的话即使被穿几个核心的话，也不至于被我们的鱼雷给雷死。好，这边的话直接啊，鱼雷开始。那我们切到第三人称视角，哎，这边的话两波雷可以砸了。哎，马上莫斯科就要抵近我们的距离了，来，鱼雷已经出发，好的，漂亮，直接六颗雷，几乎满血秒杀，可以，然后再切回我们的主炮弹药啊，德梅因的侧甲不错啊，现在及时扔了个烟雾，哎，但是烟雾没有用啊，这烟雾的，烟雾的持续时间真的是太短了，再来一轮，呜、哦，爽了，哎呀，但是德梅因的话及时将自己的侧甲给扭了过去，哦，我们还有一颗雷，刚刚甩莫斯科的一颗雷。来，德梅因，就一发，带走，好的，漂亮。我们摧毁一艘敌军巡洋舰。好，这边的话还有一艘本森啊，我们继续 AP 抽，哦，啊，这个鬼畜的炮塔战术在这边终于派上了用场。好的，再来一发，直接带走，然后再转一下，直接扭过对面的北卡一轮炮弹，然后进山。现在我们是属于灭点状态，不要出核心。好的，漂亮。啊，我们还有30秒钟啊，一口大宝剑啊，可以看到现在英雄的大宝剑回复量非常非常的高啊，这个英雄大宝剑我们一口就可以直接回自己三分之一的血啊，这个大宝剑回复量已经是属于非常变态的程度了。哎，这边啊，再转一下，不要撞山。好，转过来。好啊，直接是啊，一口大宝剑回到自己的三分之一血，然后继续往前走啊。对面的北华、啊、可以进山前考虑打一轮。哦，这个英雄的 AP 加强了穿身以后，效果是比较不错的啊。就是不能点火雷，有点蛋疼啊。这个啊，毛子故意就不让你玩这个拉烟点火流啊，因为这个英雄实在是太恶心了，对吧？好，现在已经是23万伤四杀了啊啊！这一把到迄今为止还是有可能救的局面啊啊！只要我们这几个队友不送的话啊，但是呢啊，好，那么不多说了，我们继续往下看吧啊！这边的话，我们的英雄往回转了一下，看起来是想要去占这个地点啊。好，先把这个地点拿下，然后再慢慢把这个 C 点拿回来。看一下对面的剩余人数啊，还有一艘扬言，再加一艘荡王仔，后两艘门大拿啊。我们的大选帝侯的话 ，A 点肯定是要贵了，这个毫无疑问啊。这个我们德梅因的话其实是可以苟活的啊。德梅因如果说他往外边起，现在掉头往回跑的话，我们门大拿是这个门大拿是拿他没有办法的啊。好，那么再转个向啊，可以看到这个英雄的转向也比上个版本灵活了许多啊，这个小转弯，而且隐形的加速度也比上个版本要好一些。好，那么虽然说我们的大宝剑已经冷却完成，但是由于我们刚才应该是被穿了核心的伤害，所以说现在的血量已经是抬不上去了。好，德梅因剃头正嘴门大拿啊，他这个门大拿是直接调转船头来，我们德梅因也要跪了。
对面的话是北卡和啊门大拿啊同时镇守这个 C 点啊，我们看一下啊，现在的话赶紧赶过去支援啊，现在这个距离不上的话啊，门大拿等门大拿的炮管和北卡的炮管都看着这个 C 点出口的话，那我们就基本上没有什么任何机会了啊。好，现在还有7000，门大拿还有7000多血，应该是还在烧。北卡6.5公里，这个是能点亮我们的距离。哦，我们藏王把对面的大雪帝侯给弄死了。好，看一下我们的德梅因能不能换掉对面门大拿。1900，应该是可以换掉，900多。啊，这边隧道开个水厅啊，亮一下对面的北卡。好，这边的话可以选择拉个烟啊，可以选择拉个烟。因为我们现在水晶处于开启状态，现在可以选择拉个烟啊。这个啊，那我们德古先选择是卖一下船头啊，卖一下船头，先把船头租出去。开启烟雾发生器，然后速度马上降下来，船头撸出去，开个六门炮，然后打一轮侧甲，降个两下伤害，然后马上啊 ，T 头怼过去，然后倒船回去。可以看一下我们的对面的北卡炮管刚刚转过来，不要出核心，不要出核心，这个距离出核心的机会是比较大的啊。哦，还好啊，正啊，剃头正嘴的没有出核心啊。啊，我们的也是贵了啊，这个啊，下面就是我们跟北卡的单打独斗的时间了啊。现在这个距离的话，我们退进烟里面5.3公里，哎呦，有点困难，水晶可能点不亮它，哎，果然没点了。那么只能继续往外开啊。那么我们先是把这个 C 点给拿下来啊。现在是756分，时间还有4分钟啊，有点不太够了啊。当然最后的结局大家也应该都知道了，但是现在可以看到我们的德古还在非常怎么说呢，正在尽力的救这一把吧，正在还在尽力的救这一把。啊，这边的话我们的芒果，这个谁芒果，嘟嘟响的芒果，这个大雪帝侯啊，是刚刚应该是掉线了。这边的话贝卡还有10000多血，我们这个拍上层顶甲和侧甲应该是可以把它给弄死。好啊，可以看到一轮两千，配合我们的高测速。哦，这边一波雷过来了，哎，躲雷点啊，瞬间亮了一下点，倒船躲过第一波。正前方发现鱼雷，然后第二波再稍微倒一倒，这一波也是能躲得过去的啊。同时我们的烟雾也是消失了。哦，刚好从我们的船侧舷擦过，可以。好，继续往外走，我们现在 C 点已经拿下啊，但是时间还有2分多钟，我们的822分啊，只有再杀三个才能追着回来。好，北卡是在这边撞山了，哎，不对，不是撞山了，他在这边停船等着我们啊。那么还有2000多血，直接带走1000多，来再砸一发，不要敲砸了，再砸几发，800多血，来300多，49滴血，砸死，好的，漂亮。敌军战列舰正在下沉啊，同时对面的扬言啊，4公里啊，刚才的扬言的雷已经是放过了，所以说完全不用怕他的贴身雷。哦，可以看到我们的这个扬言剃头队，我们居然能跳我们的炮弹啊，这个60度角的100%跳弹概率还是非常坑爹的。来一波雷，好的，直接雷死啊。好，不跟你讲人情，有效击穿啊，扬言并没有能甩出这一波雷啊。啊，现在还有618分，对面750多，1分半钟啊，追回来还是有点困难啊，并且对面的藏王是要去占 B 点了，我们的弗莱彻没有能力阻止啊，好吧，这一把只能说尽力了，1分多钟啊，6杀，28万伤啊，478命中啊，纯靠我们的 AP 板上抽出来的啊。那么这个藏王啊，他是选择拉个烟啊，但是啊。双方都是两个点，对面是一个点在加分，我们是两个点在加分啊，这个啊，时间还有60秒，还是没有能力再追回来啊，非常非常的可惜。
啊，这边的话我们的米洛陶在这里犹豫了一下，他觉得这个分数实在够了，但是实际上最后还是不够啊，就差那么60分啊，就差那么60分啊，打死这个藏王，打死这个藏王，这一把才是真正的翻。啊，差这个将近70-80分左右。好，那么本期视频啊非常非常可惜，但是这一把的米诺陶真的是打得非常精彩啊，非常非常精彩，可以。好，那么本期视频到这边也就差不多结束了，那么也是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咯，拜拜。